这个29岁未婚单身的女人，不到半年时间里，她跟几十个男人相过亲，却一直找不到满意的对象。家里人劝她别太挑了，她说：“本身女孩子就应该挑，为什么不挑呢？为什么要随随便便的嫁了呀？”哥以前他从没想过有一天会走上相亲这条路，也说不清楚自己相亲为什么总是失败。而这个问题，一个跟他相过亲的男人却已经有了答案。因为他自己觉得自己很优秀、很出色，我是从名牌大学毕业的，我长得也很亮，都想找高富帅，哪有那么多高富帅啊？你相中高富帅能相中你吗？高富帅第一步就这样子，不就剩下了吗？女人名叫文娟，几年前从名牌大学毕业的她，选择来到深圳这座一线城市发展，工作没几年，如今已是一家外资企业的财务经理，有着稳定且不菲的收入，可整日埋头于各种财务数据和报表，不知不觉间年龄已经逼近30岁，个人问题却没有丝毫进展，成了大家口中所说的剩女。像文娟这样受过良好教育，20好几才毕业进入社会，在大都市里生活打拼的现代女性，她自己对于结婚其实并不着急，单身有单身的自在，剩女的生活并没有别人想象的那么不堪，可来自家人的压力由不得她一直从容。平时妈妈打来电话总会有意无意的催她找对象，都要30岁了还没有结婚，这在福建老家已经算是个另类。往年她的生日都会和家人一起过，可即将到来的30岁生日，文娟却不打算回去了，她的心态已经开始变化。人家有老问嘛，30岁在家里过，30岁一般都在夫家那边过的嘛。为了给家人一个交代，文娟花几千块钱到婚姻介绍所报了名。近几年随着城市里大龄未婚男女数量的增多，婚介的生意异常火爆。在约定好的半年服务期内，文娟白天上班，晚上下班去婚介相亲，生活俨然过成了公司、婚介、住所3点一线。有时赶上周末，一天就能安排好几场相亲。和她相亲的人里，有她看不上的技术宅男，也有看不上她的房地产老板。面对对方老练的气场，文娟显得有些扭捏和局促。我约等到现在见了多少个？10个左右，10个还是11个左右。听到这样的回答，男人显然对她已经失去了兴趣。相亲的过于频繁，往往会让人觉得这个女人太过挑剔，从而避之不及。转眼间，文娟在婚介所的服务即将到期。这天，婚介给她介绍了最后一个相亲对象，两个人初次见面聊得不错。结束之后，红娘特意送他俩出门。半年时间，他为文娟安排过不下几十场相亲，均以失败告终。他由衷希望这最后的一次相亲能有个好的结果，可例外总是不容易发生。小伙约文娟出来吃过一次饭之后，两个人便没有了下文。在相亲找对象这件事上，这两个大龄未婚的男女，大哥不说二哥真是出奇的相似。和文娟一样，小伙也是婚介所的常客。对他有意的女人，他嫌弃人家长得不漂亮，他看上的往往又瞧不上他。这回和文娟碰到一起，他们俩互相看不上对方，彼此挑刺。我觉得黄文娟呢，以男人角度的话，很多时候可能也可能是我太注意外形了吧，所以说没有那种激情欲望就下次再见。那个就是他说话呢，就是性格比较内向嘛，有点冷。假如遇到自己喜欢中意的男人，也可能不那么主动，也等着别人去。那别人怎么知道你的心思呢？当然，文娟对小伙也不满意。他高度可以，身材可以，对，但是他长得不怎么样。我就知道他看我不顺眼，我看他是不是。也许是年龄到了，即将30岁的文娟，有时看到小孩子会忽然母爱泛滥，忍不住多看几眼。跟她同一时期来深圳打拼的闺蜜，如今已经结婚，孩子刚刚满月。她小心翼翼从闺蜜怀里接过宝宝，脸上不自觉露出一抹般的微笑。和文娟家人一样，闺蜜也劝她找对象不要太挑了。只要你能容忍的啊，不是特别出格的，我觉得这种缺陷都可以，缺点都可以接受啊。你自己也有缺点的，对吧？你别人也要接受你。对，我对我自己的缺点不要太追求完美了。你太追求完美的话，那你永远都找不到了。还拿自己和丈夫的经历来举例。像当初他老爹，我还不是跟他老爹在一块的时候，他也很多毛病的，我还跟他吵架呀，跑到你那里去诉苦，你都忘了。后来我就说我说我再也不理他了，再也不跟他在一起了。可是后来还不是互相迁就了，他也迁就我一下，我也迁就他一下，两个人不就友好了？好了之后，我现在都很幸福。闺蜜讲的这些道理她都认同，但文娟还是坚持自己的择偶标准。我觉得我对外表没有说一定要很帅什么，但是至少这2点就是说可以牵手，可以 kiss。那个就说你自己要有点感觉吧，可感觉这个东西毕竟云里雾里，谁又能讲得清楚？到底怎么样才算是有感觉？或许他对相亲本身就抱着一种排斥，
去相亲只是完成任务做做样子，内心深处依然相信属于自己的爱情终将在某一天到来。为了早日找到那个对的人，春节过后文娟给自己安排了一场相亲之旅，同时给她介绍了一位香港的单身才俊。趁年假的机会，她决定亲自去看看。几天之后文娟回来了，不出意外的无功而返。怎么样？没怎么样，对他没感觉。没有感觉吗？反正今年的目标把自己嫁出去。我去年也是这么定的。看着同事和他的孩子欢乐互动的场景，文娟一时恍惚陷入了沉思。会有谁不想拥有真正的幸福呢？成为一个别人眼中的大龄剩女，不过是他们自己主动的选择。他们单身不是因为没有人追求，相亲频繁也不代表眼光有多高。每个人对幸福的定义不同，有人追求物质，有人崇尚颜值，还有人坚信爱情，哪里有什么对错？就像文娟，相亲几十次又何尝不是一种勇敢？没遇到想嫁的人之前，那不叫挑剔，那叫对自己的负责。只是世上没有十全十美，如果累了，就尝试一下跟自己和解吧。纪录片感悟人生，每一个深刻的人和事情都值得被分享。读书时他曾是学校里的校花，可如今37岁还没把自己嫁出去。曾经他的身边从不缺少爱慕追求的男生，而现在就连参加个相亲都开始被对方嫌弃。感觉女孩咋样？是不是挺好的？好嘛，我觉得这样是健康的优质女性。红娘试探着问他能否接受离婚带小孩的男士，他说离异的可以，他有孩又离异，能吸引到我，哇，那他很有本事呀！我还挺想找老司机的。女人名叫黄妍，是北京一家3甲医院的主治医生，有房有车，性格温顺，长得也挺漂亮。这样的条件没有道理生下来才对。可她直到37岁依然未婚单身，甚至连一次正式的恋爱都没有谈过。面对红娘的一脸疑惑，她解释道：其实你看我这个学制26岁毕业，然后刚毕业期1-2年，我们医学生在医院的时间比较多，值班嘛，然后呢再晃悠晃悠熟悉熟悉，过了我们该轮转的一个时间，大概也就快30岁了嘛。你发现你的朋友可能就成家了，然后慢慢的就开始意识到了。时光就像流沙从指缝间溜走，等黄妍反应过来，她已经到了37岁这样一个不上不下尴尬的年龄。同龄人之间很少有未婚单身的，比她年轻的又往往对她望而却步。主要是小的一般都不见我，一般他们会挑更小的。在情感上她更是一片空白，单纯的像个爱做梦的小女生，再加上经济条件优越，房子车子这些该有的她都已经全部拥有，所以对物质不那么看重，找对象就想找个自己喜欢的，能让自己心动的。所以就是你有了，可能你这方面就不是你的考量项，你的考量就变得虚化了，就得说啊喜欢呀、脾气呀、性格呀，就很难。就女生有反而更难，是不是？这样虚化的择偶条件让红娘也忍不住一阵头疼，不怕她要车要房，就怕她说不清楚自己想要什么，全凭感觉来决定自己的婚姻大事。红娘给她安排的第2个相亲对象名叫韩天宇，年龄比黄妍小2岁。作为生物化学博士的他，从事着某机构产品研发的工作。他有过一段失败的婚姻经历，25、26岁的时候，他和前妻结婚，2个人的婚姻始于5官毁于3观，最终感情破裂，无可挽救。30多岁再一次恢复了单身，有了前车之鉴，再加上年龄到了，韩天宇对女方的外部条件没什么要求，他只想在对方身上找到家的感觉。有次逛商场的时候，他看到一个画面，一个父亲带着他的女儿在那边玩，然后小女孩特别可爱，喊着 Daddy 从远处一路小跑冲过去，然后扑到他爸爸怀里的时候，我天，不行，我受不了这种场面。就感觉就太让人羡慕了。之所以安排他俩相亲，是因为他们有着相同的爱好，都喜欢运动。初次见面被红娘安排在一个网球场，2个人先是愉快地打了一场球，氛围看起来特别融洽，可接下来的吃饭环节就有些尴尬了。韩天宇好几次主动跟黄妍聊起自己的婚史和感情经历，他觉得如果对方对自己有意，一定会对这些感兴趣，而黄妍每次都有意无意地岔开话题，2个人的聊天过程别说产生什么共鸣，就根本不在一个频道上。相亲结束回去的路上，摄制组问黄妍对这个男人感觉怎么样，他说感觉还不错，然后他拿起手机想给对方发个信息，却尴尬了，他没验证我。Game over。 来到黄妍家里，一家人围坐在一起，分析他相亲频频失败的原因。黄妍的父母当初也是经人介绍走到了一起，父亲因为工作的原因，一辈子作风严谨，性格严肃，话不多。
回忆黄岩小的时候，他上中学以后，我故意的疏远他，我告诉他男女有别。或许正是因为这样，从小女儿和男生的接触很少，导致她跟异性完全不会相处，在感情上始终还是幼稚单纯的状态，才造成了单身37年的现状。说到这里，父亲也开始后悔了。哎呀，最早的时候可能我们要求太高了，过去人家找我不同意，现在再找的话，人家都有对象了。是和黄岩的父母一样，从小一起长大的闺蜜也为她的婚事操碎了心。从记事起，闺蜜从没有见过她喜欢过谁。曾经黄岩的身边也出现过一个各方面都特别般配的男生，面对追求，黄岩当时的态度让旁观的闺蜜完全不能理解。那个人无论是条件、外在、内在，跟他的匹配程度就是非常完美了。但是他老是我要有自己的时间啊，咱不要老见啊，我不能把时间都分给你啊。尽管有闺蜜在一旁极力撮合，但结果还是不了了之。黄岩的不争气让闺蜜忍不住吐槽。我说一个不客气的话，我当时真觉得黄，你单身活该啊，你单身活该。我从来不想独身。类似黄岩这样的情况现实中有很多，由于家庭、学业或者工作的原因，不知不觉间就把自己的婚姻大事给耽误了。曾经的优势已不再是优势，成了别人口中的大龄剩男剩女。年龄的增长或许让大家在各个行业里有所建树，但却没有让你学会如何去和异性交往。有时缘分出现了，也往往失之交臂。但我想，缘分自有它的奇妙之处，没遇到对的人时，无需自我怀疑，好好善待自己。你要相信，总有那个对的人会出现。龙年伊始，祝愿大家万事顺遂。她从24岁开始相亲，直到31岁还没把自己嫁出去。相亲8年，胜绩为0，就连个正儿八经的恋爱都没有谈过。一提到女儿的终身大事，老爸会恨得直拍大腿。其实那时候我也那么说，在学习期间嘛，就是别谈恋爱。这个等着你工作稳定了，或者什么创业成功了，我现在谈恋爱都不晚。曾经守着闺女当城堡，如今盼着赶紧嫁出去拉倒。咱整个礼仪3区9县的这个姑娘基本都这些没办法，我上网上弄2个平台。不光家人绞尽脑汁给她找对象，身边的朋友也都纷纷出力助她脱单。老师那时候我给你叫的那个老师，你见了吗？你什么时候见到的？俺没见到了，我下来拍拖了，都已经回不去。俺给你介绍个对象，你忘了吗？俺忘了呀。女孩名叫子良，典型的山东大妞爽朗性格。她自己创业开了一家美术馆，教小朋友学画画。开朗爱笑的她很容易和小朋友们打成一片，而老师的婚姻大事也让孩子们跟着操碎了心。什么时候有对象了？给你未来的孩子吃。8年时间里，她相亲无数，却都不了了之。性格大大咧咧的她，每次相亲失败后从不气馁，在哪跌倒就在哪躺一会儿，顺便把不愉快的相亲经历全都抛诸脑后，然后振奋精神继续相亲。她始终相信自己总会找到那个如意郎君。他不可能打光棍吧？他就是啊，是吧？他不是光棍的命吧？哪来的自信？为了不让女儿打光棍，子良的爸妈想尽了办法给她征婚。他们会在女儿不知道的情况下代表她参加相亲会，可到会场一看，老两口有点傻眼了。来了这么多人，却大都是代表女儿来相亲的家长。你的家也是女孩？也是女孩。你家男孩女孩？女孩。你看，问一个女孩，问一个女孩。如今的相亲市场早已卷得不成样子，80%的女性抢20%优质男性，而这20%的优质男性又往往不屑于相亲。为了抢夺有限的资源，子良爸爸站起来对自己的女儿一通猛夸。我是邢子良的爸爸，邢子良的温柔大方，他特别做美术这方面的，每年俺们都做一个家庭的之间的晚会，所以说俺们家呀是非常和谐欢快的一个家庭。发言效果立竿见影，很快便有家长凑过来推荐自己的儿子要联系方式。爸妈做了各种各样的努力，甚至还寄希望于玄学。天算命算的，你到3月4月能定亲，到时候我还寻思叫这些人都来呢，还你给找着了吗？都来。我来奔着这个3月和4月去啊，这都到了，人都没有，现在还有一个2月。弄得子良一阵无语，哭笑不得。一旁的大姐也忍不住吐槽妹妹：公务员、教师这种事业单位的，他都找过，他都看不中。你要是那时候听我的，你是不是现在孩子都6、7岁了？当年大姐只跟人相亲过一次便成功走入婚姻殿堂，如今轮到自己妹妹，相亲这么多年，为啥却颗粒无收？专业的事还是得交给专业的人。子良的婚姻大事最终落到了本地最牛的红娘团队手中，
几位大姐这些年来促成过无数对鸳鸯，撮合说媒的功夫早已炉火纯青。可听闻子良相亲8年的战绩，也不得不认真对待起来。在姐姐们一阵闭门商议之后，决定先对子良发出灵魂3问，探探情况。你期望的一个婚姻状态应该是什么样子的？觉得应该恋爱是什么样子的？觉得爱情和婚姻有区别吗？谁知他面对这些问题却是一概不知。我没想象过呀。这个我也不知道呀，这个我也没有谈过恋爱，我也不知道。这个我可能没有感受吧。对呀，我现在不能去，我没有感受。关于婚姻和爱情，这么多年他相亲无数次，却依然没有什么概念，这让红娘也暗自咂舌。他从来没有反思过自己，你知道吧？他也没想过自己在这么多年的一个相亲经验里边，有没有真正自己悟到什么，都没有。尽管比较棘手，但专业团队啥样的场面没见过。很快他们便给子良匹配到了条件比较合适的对象。年纪大他2岁的老师在一家国企证券公司工作，他的择偶标准很简单，就想找个能踏踏实实过日子的媳妇。而子良平时教孩子们画画，业余时间去河边骑自行车，生活简单又健康。别看他相亲8年，但连个正经恋爱都没有谈过。除了性格有些大条，子良绝对算是男人心目中的好女孩。或许是缘分到了，2个人的第一次见面竟然出奇的顺利。老师性格沉稳却又不失风趣，而子良的开朗爱笑也给对方留下了非常不错的印象。初次见面后的第一次约会，出门前大姐特意给子良交代，我姐让我注意点，让我变得淑女一些，稍微拿捏一下性格，不要太夸张。而老师那边也是又紧张又激动，整的就跟新郎官顶新娘子一样。吃饭时子良毫不顾忌，用手直接拿起来就往嘴里丢。老师见他这样，也默默放下了筷子。子良的大大咧咧不做作，反而让他觉得相处起来特舒服。随着话题的深入，老师的健谈和博学多才也让子良赞叹不已。我就像小学生，我觉得他就像好像懂很多东西，会有来电的感觉。我不知道是什么感觉。不过老师心里还是有点忐忑，面前的女孩可是相亲8年的专业户。你有看得上的吗？有的细节端上就不行了，就是这个。是人家看得上你，还是你看不上人家？还是聊着聊着，然后就没信儿了。聊着就没信儿了呢。他忍不住试探道：“要不要向下兼容一下？”这点小心思很容易就被子良看穿，他默不作声，不知道心里在想什么。从第1次约会到第 N 次约会，接下来2人的相处尽管都很顺利，但关系却一直没有实质性的进展，这可把子良的爸妈给着急坏了。他对你什么？有几天了，好天了是吧？你没问，你个回你是俺爸妈也。哎呦，是我心脏不好了。而子良却觉得相亲应该顺其自然，水到渠成。如果是对的人，总会走到一起。眼见子良一直拿不定主意，再这样下去，说不定又跟之前一样不了了之。红娘决定推2个人一把，她先是跟子良进行了一场坦诚的交流，引导他讲出自己的真实想法。其实我有时候也能感受出来，他提过好几次吧，说就是你这种性格就最好就以后就不要去改变或者什么。我觉得他说这一点我还挺就是心里还挺高兴的。然后又帮老师谋划了一场表白仪式。饭桌上，老师突然从口袋里掏出钻戒。老兄，我喜欢你，你喜不喜欢我给你快点。看着眼前这个一脸认真的男人，子良站起来主动伸开双臂，2个人拥抱在一起，终于确定了关系。第1次跟子良回家见父母，看得出老丈人对准女婿非常满意，2个姐姐和姐夫也都赶了过来，做了10几道菜招待这位未来的姑爷。一家人举杯欢庆，其乐融融。从24岁开始相亲，直到今年31岁，子良终于迎来了相亲的胜利。现代年轻人的相亲往往掺杂着太多压力和迷茫，和子良一样，也有好多人正一次又一次地重复着相亲这件事。不是他们有多挑剔，眼光有多高，而是他们自己都说不清道不明，想找个什么样的伴侣。其实相亲又何尝不是一个审视自己的机会，在相亲的过程中逐渐树立起对爱情和婚姻的感知。当你不那么迷茫了，属于你的幸福也就该出现了。年底了，祝愿屏幕前单身的小哥哥小姐姐们，相亲所遇皆是良人。